嗨，大家好，我是躺平叔，今天是2026年5月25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聊聊伊朗，聊聊波斯，聊聊中东的局勢。今天是美国和以色列对伊朗进行混合治療的第87天，也是哈梅内伊升天的第87天，同时也是穆吉塔巴·哈梅内二人间蒸发、音信全无的第87天。这个波斯的局勢可真的是叫一波三折啊！就在这个周末，特朗普取消了去参加他兒子的婚禮，跑到白宮加班，以為有大事要發生，結果後面宣布美國和伊朗要達成一個諒解備忘錄，95%的內容都談好了，最快在周日就要宣布。結果啊，最新的消息是，這特朗普他又改了，從昨天的基本談妥，馬上就要公布，到最近的表態是美國不急着達成協議，也就是不着急。什麼叫不着急啊？至少這個協議沒有達到特朗普的期望，或者特朗普所期望的協議，伊朗那邊還在磨，不同意。伊朗提出的這個協議諒解備忘錄，那特朗普很失望。所以特朗普說不着急，好事多磨，大概就是意思。我們看特朗普他在他的這個社交媒體平台上發文稱，他說談判正在有序建設性的推進，我已指示代表們不要急於達成協議，因為時間站在我們這邊。我們經常說時間站在烏克蘭這邊，特朗普說時間站在他這邊。在協議達成、驗證並簽署前，封鎖將全面維持，雙方都必須花時間把事情做對，絕不能出錯。他說我們與伊朗的關係正變得更專業、更富有成效，但他們必須明白，絕不能研發、獲取核武器。特朗普說感謝中東各國迄今為止的支持與合作，如果他們加入歷史性的亞伯拉罕和平協議，這種合作將會進一步加強，誰知道呢？或許伊朗伊斯蘭共和國也願意加入。這個亞伯拉罕協議啊，簡單的說就是以色列與阿拉伯國家實現關係正常化的一個這麼一個協議，這就化解猶太和伊斯蘭之間的恩怨的。現在有多個國家和以色列之間都簽了這個叫亞伯拉罕這個協議。大家都知道猶太教、基督教、伊斯蘭教他們都認可先知亞伯拉罕，所以這個協議叫亞伯拉罕協議。當然了，這玩意是特朗普發起的2020年，所以他把這個當做他的一個政績。那特朗普寫這個的意思就是他要邀請伊朗也加入亞伯拉罕和平協議，那就是讓伊朗和以色列之間也拋棄恩怨，就這意思啊。他說誰知道呢？或許那就是特朗普有這個意向。這個特朗普又發了個帖子，他說那當然了，把奧巴馬給喊成一遍，是吧？如果我與伊朗達成協議，那將會是一份好的恰當的協議，而不會像奧巴馬達成的那份協議一樣，給了伊朗巨額現金，並且為其獲得核武器提供了一條明確而公開的道路。我們的協議恰恰相反，但目前沒有人見過，也沒人知道具體內容是什麼，因為他甚至還沒有完全談判完成。所以不要去聽那些失敗者的話，他們對自己一無所知的事情指手畫腳，妄加批評。與我之前那些本應多年前就解決這個問題的人不同，我不會達成糟糕的協議。確實，特朗普跟伊朗要達成的協議啊，我們到現在為止很難知道它的全貌。但是我們也只能是猜測，從伊朗還有親伊朗方面的這媒體披露出來的，那都是對伊朗非常有利的。我們一會兒再介紹。如果按照親伊朗方面媒體披露的這些條件，那特朗普這仗不是白打了嗎？為啥還要打仗？所以顯然他很多這個故意是干擾視線的。但是特朗普所期望的協議，那當然伊朗也不能同意。伊朗一同意，他的伊斯蘭革命衛隊這合法性，對吧？毛拉政權的合法性都要受到質疑。這個我們一直在說，根據美國媒體報道啊，他說雖然這一協議草案內容尚未對外公開，但美國一些人士對其猛烈批評，稱他實際上削弱了特朗普政府自身設置的目標。白宮官員當天告訴媒體，美伊距離簽署協議尚需數天時間。這個特朗普他又發了一個 P 的圖，他 P 的圖將前美國總統奧巴馬以及其執政時期的多名高官，包括前中情局局長布倫南、前聯邦調查局局長，一大堆全部 P 成囚犯，穿這個囚服啊，說他們對美國造成了極大的破壞。這個特朗普好像放過了拜登嘛，現在把炮口把這個槍口對準了奧巴馬。昨天節目我就說了，即便達成
叫諒解備忘錄，按照那個備忘錄有60天的停火，先停30天，後面再延30天，就是60天。這60天裡面，那也是一波三折，一定是特朗普這個大鐵錘舉起來又放下，舉起來又放下，一定是這樣的一個過程。說來說去，就是特朗普上道了。這個我一直以來就這麼說的，就是特朗普他對外交和平解決這個事情，他抱有期待。你只要对這個抱有期待，那麼你就會被伊朗人利用，伊朗人就會極限博弈。就在特朗普要砸下他那個大鐵錘的時候，伊朗人撲通一下給他跪下，跪得很徹底。等到特朗普把這大鐵錘放下來的時候，伊朗人馬上又挺直腰桿，開始慢慢談條件。所以說一直以來就是這麼個策略。我們看伊朗人是怎麼說的。伊朗的塔斯尼姆通訊社報道說，伊朗與美國的諒解備忘錄中不包含移除濃縮鈾的內容，伊朗未就此問題做出任何承諾。通訊社援引一位伊朗高級官員的話報道，美伊之間的初步協議並未涵蓋伊朗的核計劃，也未就移除伊朗的高濃縮鈾庫存簽署任何協議。伊朗方面尚未同意將其高濃縮鈾庫存移至海外，而且核問題不在當前與美國達成的初步協議範圍內，也就是諒解備忘錄。並且這個塔斯尼姆通訊社還說，伊朗否認了有關解冻被凍結伊朗資產必須在本國開始轉移其濃縮鈾庫存後才能進行的說法，稱根據當前正在討論的框架，這種關聯是不可接受的。伊朗堅持認為，一旦宣布達成任何協議，其部分被凍結資產必須立即解凍並完全可用。伊朗還堅稱，目前尚未就核問題的技術細節做出承諾，因此不認為資產的初步解凍應與鈾或核材料安排掛鈎。如果一開始不解凍被凍結資產，將越過伊朗劃定的紅線，並將阻礙達成任何協議。塔斯尼姆通訊社援引知情人士的消息報道說，伊朗與美國在諒解備忘錄的第一點和第二點上仍存在分歧，由於美國的阻撓，這個問題仍舊未得到解決。特朗普說，在最終協議達成、確認並正式簽署之前，美國對伊朗的封鎖與限制措施仍將全面維持。這個跟伊朗人說法完全不一樣。伊朗人說，我們第一條諒解備忘錄只要一簽，你馬上給我10幾億資金解凍，我馬上就要用了，而且什麼關於濃縮鈾核計劃也不在這個諒解備忘錄裡面，也不會採取任何措施。這你看明顯就有衝突。特朗普態度短時間內出現明顯變化，也讓外界對美伊談判前景再度產生不確定性。目前雙方仍圍繞伊朗核計劃、高濃縮鈾庫存以及制裁解除等核心問題繼續博弈。這個從美國和伊朗之間已基本達成協議，協議的最終細節和細節正在討論中，最快於24號公布，到沒人見過，也不知道是什麼，甚至還沒有完全談判。這就是特朗普這一天裡面來回變，這個也符合特朗普的風格。所以我們作為吃瓜群眾做好了，坐穩了，抱着一個平常心去看這個事情沒完。但最終我們一直說霍爾木茲海峽咱們說不清楚，因為它是個狀態，那美國和伊朗之間會扯皮，甚至扯到最後特朗普不管了，你們歐盟去管去，北約去管，或者你們東亞洲這些國家你跟伊朗談去，反正收你们的錢也不收我的錢。也就是說，在霍爾木茲海峽這個問題上面，特朗普也可能往後退，他往后一退，站在他後面的這些國家，你就得到前面去，因為受損失是你們，或者是直接損失是你們。所以說，在霍爾木茲海峽這個問題上，特朗普他其實不是特別的較真，当然他也會畫底線，是吧？但這玩意他完全可以讓歐盟、讓亞洲這些國家你衝到前面去，你們收的是你們的錢。但是鈾問題、核問題是解決不了的，因為那個玩意特朗普是必須要拿到手，給了你特朗普，那人家衛隊朗子毛拉政權他怎麼解釋？不給美國和以色列不能罷休，這個是核心矛盾的，而且這矛盾你還沒法掩蓋，你沒辦法說把這個鈾放在俄羅斯去，放在第三國，這誰都不答應。所以就這個問題怎麼解決？哪這麼容易談成？那不就不用打了嗎？實際上這一切都是伊朗內部在劇烈的內鬥，特朗普已經看傻了，特朗普抱有幻想。首先你看這個特朗普，你簽對伊和平協議，這個美國共和黨的鷹派
比如蓬佩奧這一人就罕見怒批，這將是一場災難。在特朗普政府顯然沉浸入勝利氛圍之際，美國總統特朗普推動的对伊和平協議罕見遭到共和黨內部鷹派人物的強烈批評，甚至有人直言這是一場災難，並質疑美國當初為何要對伊朗開戰。英國《衛報》24日報道稱，儘管戰爭帶來的經濟成本不斷上升，且許多初始目標仍未取得明顯進展，但此前堅定支持特朗普與以色列共同對伊朗動武的特朗普盟友，如今仍敦促他繼續強硬下去。對於擬議協議中涉及美方重大讓步的內容，共和黨內部反應尤為激烈。美國參議院軍事委員會主席羅傑·威克爾在社交媒體發文稱，傳聞中的60天停火協議是一場災難，實施怒火行動取得的一切成果將化為烏有。這個蓬佩奧在 X 平台發文呢，他說將這些條款與奧巴馬政府2015年與伊朗達成的核協議相提並論，而特朗普後來退出該協議，並長期對其進行猛烈批評。也就是說，蓬佩奧認為特朗普如果現在你跟伊朗達成協議，那跟奧巴馬一模一樣，那你中間你還打了幹什麼？完了你還退出幹什麼？這不是脫褲子放屁嗎？繞一圈繞回來了。完了之後你還天天說奧巴馬簽的不好，實際上你這在簽的這玩意跟奧巴馬那個是一樣的，沒什麼，叫換湯不換藥，新瓶裝舊酒。這個蓬佩奧說，事情其實很簡單，重新開放那條海峽，切斷伊朗的資金來源，摧毀足夠多的伊朗軍事能力，讓他無法再威脅美國在該地区的盟友。這些事早就該做了，行動起來吧。這個觀點跟咱們這觀點差不多是吧？奪取那海峽，繼續封鎖朗子，佔領哈爾科半島，繼續打這個衛隊的，削弱衛隊的實力，否則你任何協議都是白扯。當然了，我也不相信說特朗普真的在給伊朗放水，說這個核協議不談，放到第二階段，前面先給你解除制裁，解除資金凍結，解除霍爾木茲海峽的這個封鎖。我認為這是不可能的，也特朗普沒那麼傻。為什麼有人有這個印象呢？就是那些伊朗媒體、親伊朗的媒體釋放的消息干擾的，顯得好像特朗普給伊朗跪下了。網上傳一位美國特朗普政府高級官員，就是知情人士，就是放風，從那裡獲得的關於伊朗談判進展的簡報後，有如下一些內容。這些內容我倒覺得靠譜。第一個是美國不會無償給伊朗提供資金。所有相反的猜測和說法都是錯誤的。一些伊朗政府中的強硬派，就是革命衛隊，正在散布虛假信息和宣傳，試圖破壞這項談判。伊朗協議尚未完成，也就是已經完成了95%，但仍在就一些措辭進行磋商。今天不會簽署任何協議，可能還需要幾天才能完成。伊朗不會提前獲得任何資金或制裁減免。伊朗必須交出其核材料庫存，才能獲得任何利益。美國的立場是，如果伊朗不履行協議承諾，就得不到任何東西。美國的長期目標是阻止伊朗獲得核武器。初步協議要點之一是通過重新開放霍爾木茲海峽，恢復自由貿易流通。協議分為2個階段，第一階段開放霍爾木茲海峽，為全球經濟提供喘息空間。伊朗同意放棄其高濃縮鈾，這第一階段美國要達到的。第一個是霍爾木茲海峽的通行，第二個是伊朗同意放棄高濃縮鈾，就是在諒解備忘錄裡面要簽。那第二階段就是後面30天再加30天談判，就是要移交核材料。只有在這些都完成以後，伊朗才可能獲得制裁的緩解。總的來說，目標是達成一個協議，降低美國人的成本，穩定全球能源市場，並確保伊朗在長期內無法擁有核武器。現在還沒有完全達到這一點。伊朗在回應小問題上的也總是耗時很長，但我們已經接近完成，儘管可能還需要幾天。如果我們得到我們所要的，這將是一項歷史性協議。該高級官員表示，就美國媒体傳言的這個，我認為比較接近特朗普的這個要求，而不是親伊朗媒体他們單方面宣傳的，那都是美国让步。媒体報道的急得憋憋跳的以色列總理內塔尼亞胡，他不是上不了桌嗎？
他不是乾着急嗎？你看内塔尼亚胡怎么说的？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24日在社交平台发文称，他和美国总統特朗普一致認為，與伊朗達成的任何最終協議都必須消除伊朗的核威脅。內塔尼亞胡說，他23日晚和特朗普通話，雙方一致認為必須消除伊朗核威脅，這意味着必須拆除伊朗的鈾濃縮設施，並從其領土移除濃縮鈾材料。內塔尼亞胡稱，其與特朗普的政策一致，即確保伊朗不會擁有核武器。那麼新華社報道說，以色列時報網站24日援引一名以色列高級官員的話報道說，美國總統特朗普前一晚在與以色列總理內塔尼亞胡的通話中表示，將堅持解除伊朗核計劃的目標。報道稱，特朗普向內塔尼亞胡保證，與伊朗達成的最終協議將徹底解除伊朗核計劃。這名未具名的以方官員說，特朗普明確表示，他將在談判中堅持其長期以來的要求，即解除伊朗核計劃，並將所有濃縮鈾從伊朗領土移除。如果這些條件得不到滿足，他不會簽署最終協議。報道還說，美方正隨時向以方通報有關重新開放霍爾木茲海峽諒解備忘錄以及就仍然存在爭議的問題達成最終協議的談判進展。內塔尼亞胡感謝特朗普對以色列安全的非凡承諾。內塔尼亞胡告訴特朗普，以色列將在所有領域保留應對威脅的行動自由。而特朗普表達了他對這一原則的支持。什麼意思啊？如果黎巴嫩真主黨，如果哈馬斯繼續對以色列構成安全威脅，或者是打擊以色列，那以色列必然會反擊。那特朗普說他支持這個，並且內塔尼亞胡告知特朗普，以軍仍將繼續在黎巴嫩開展行動，以色列將保留針對黎巴嫩境內威脅採取行動的自由。也就是你跟美國跟伊朗怎麼談，不妨礙以色列打擊黎巴嫩境內的真主黨。特朗普重申，以色列有權在包括黎巴嫩在內的所有戰線上捍衛自身免受威脅。當然了，有很多媒體也很有意思，我不知道大家有沒有關注啊？他們在之前天天渲染說特朗普被內塔尼亞胡給綁架了，受內塔尼亞胡的蠱惑，決定打伊朗。是這樣的，他們每天都宣傳，實際上是伊朗人一個策略，搞得好像特朗普真的是內塔尼亞胡一個小弟，內塔尼亞胡讓他幹啥就幹啥，是這樣的。那現在也開始倒過來宣傳，說特朗普一腳把內塔尼亞胡踢開，內塔尼亞胡上不了桌，美國和伊朗談判沒有內塔尼亞胡什麼事。也就是說，大家只能看到特朗普怎麼做都是錯的。你叫上內塔尼亞胡吧，那是你受內塔尼亞胡蠱惑；你不叫內塔尼亞胡，那就說把内塔尼亞胡把以色列一腳踢開，以色列沒有上桌的資格。我在很久以前就說了，哈梅内伊如果有一次重生的機會，他一定活過來就要把這些盤判給幹掉，都是這些盤判把他們盤死的，橫豎都是不對，按盤判說的做就是對的，否則就是不對。那我為什麼說這個特朗普是被伊朗人的內鬥已經整得昏了頭？確實是這樣子的，因為特朗普他老對伊朗這個談判抱有幻想。你看，這個伊朗的總統佩澤西奇揚當天接受媒體採訪時說，他說伊朗不尋求擁有核武器。這是伊朗學生新聞網24號報道的。這個佩澤西奇揚說，他說我們準備向全世界保證，我們並不尋求擁有核武器。他表示，伊朗不尋求地區動亂，破壞地區穩定的是以色列。佩澤西奇揚還強調，他和伊朗的談判團隊絕不會在國家尊嚴和榮譽上做出任何妥協。佩澤西奇揚表達了幾個意思，他有第一個，關於什麼破壞地區穩定的是以色列，這個沒關係，這叫片兒湯話。你反正以色列罵幾句不要緊，一切責任在美方。那伊朗說一切責任在以色列，不要緊。以色列有背鍋的義務。佩澤西奇揚說，第二個，他和伊朗的談判團隊絕不會在國家尊嚴和榮譽上做出任何妥協，沒毛病。沒有一個人會說我是投降，我是簽投降協議去的，不可能的。所以大家都理解。所以最關鍵的是他前面兩句話，說我們準備向全世界保證，我們不尋求擁有核武器，是第一個承諾。第二個，伊朗不尋求地區動亂，這是伊朗總統佩澤西奇揚代表穿西裝的向世界喊話。問題是，他這個喊話是不是對特朗普非常有吸引力？但是問題是，他在國內說了算嗎？有用嗎？第一個，我們並不尋求擁有核武器，
沒問題，那就說明佩澤西奇揚是願意配合、願意答應特朗普的。你不尋求擁有核武器，那你把濃縮鈾交出來，你把製造核武器的那些濃縮鈾的設施給移除，因為你不尋求核武器，沒毛病是吧？就說明有的談。第二個，不尋求地區動亂，那就是你不要搞什麼抵抗之狐，你不要搞伊斯蘭革命卫队、伊斯蘭革命输出伊斯蘭革命，這是佩澤西奇揚說的。我們伊朗不尋求地區動亂，這不就是不發展地區代理人武裝嗎？那問題你說的這些革命衛隊他同意嗎？你又管不了革命衛队，所以說佩澤西奇揚他代表穿西装呢，相當于給特朗普咣啷一下跪下了。特朗普一看，你看伊朗的总統都這麼說了，那肯定是要的簽協議，這個和平協議有希望了，能夠達到他的目的。你看他自己都要向全世界保證不搞核武器，私下裡跟特朗普說了啥不知道，說不定是把这濃縮鈾就送給你，把核設施給拆掉。所以特朗普在周末啊跑到白宮去加班啊，高爾夫也不打了，兒子的婚禮也不參加了，很開心。也就是我說了，特朗普就是上道了，他不知道佩澤西奇揚說話不管用。根據伊朗國際電視台報道，佩澤西奇揚在一個公開場合發表講話，他明確警告，就佩澤西奇揚，也就是伊朗的務實派、理性派，他說不應向民眾一味宣傳敵人正在崩潰，而伊朗正在繁榮發展的錯誤論調。他坦言，經濟問題很嚴峻，能源消耗、通脹壓力這些短期內無法解決。而在這個伊朗國家人口日當天，伊朗的最高領袖穆吉塔巴在其辦公室媒體網站上宣稱，伊朗反美反以戰爭的最寶貴成果，就是伊朗崛起成為一個龐大且有影響力的世界級強國。他被打成了世界級強國，並強調這場戰爭讓伊朗人民覺醒。所以你看穆吉塔巴的調子多高啊！而佩澤西奇揚非常理性務實，你不能老宣傳伊朗贏了，是吧？美國逃跑了，美國正在崩潰，伊朗正在繁榮發展，你這些叫自欺欺人。佩澤西奇揚跟穆吉塔巴之間有直接唱對台戲的這種意思。但是佩澤西奇揚他也說，沒有最高領袖的協調和許可，或者在最高國家安全委員會的框架之外，不會做任何決定。所以佩澤西奇揚又一面把這個權力一切權力批准指示都由最高領袖穆吉塔巴做出。所以我覺得這佩澤西奇揚就把特朗普給玩死了。一方面給特朗普承諾他不搞核武器，油也不要了，核武器設備也不要了。一方面說這個最後還是要穆吉塔巴來拍板，不就這意思嗎？不過佩澤西奇揚也賊得很，他說不尋求核武器，也不尋求地區動盪。這個是哈梅內伊在世的時候，伊朗的國策。他說這話是老哈梅內伊說的，你不能怪我，你們這些人不能說我是投降派。那伊朗國內為什麼會出現這種亂象？美國的媒體也報道，這個伊朗最高領袖軍事顧問雷扎伊表示，而如果美國入侵波斯灣或對霍爾木茲海峽實施任何侵略，伊朗可能會退出不擴散核武器條約，並突破海上封鎖。什麼意思呢？這個前面佩澤西奇揚剛宣布，老哈梅內伊說過了，我們不搞核武器，我們不搞地區這個動盪，是吧？就這意思啊。後面穆吉塔巴的軍事顧問雷扎伊就說，如果美國再次打擊伊朗，那麼伊朗馬上就搞核武器，就這意思。那你說伊朗到底搞核武器還是不搞核武器？好了，美國哥倫比亞廣播公司 CBS 他說，美國情報報伊朗最高領袖極限保密，美國官員看傻了，像在演喜劇。這個美國哥倫比亞廣播公司援引美國情報消息稱，伊朗最高領袖穆吉塔巴哈梅內伊在2月底遇襲後已採取極端安全避險措施，目前藏身於秘密地點，幾乎與外界完全隔絕，就連伊朗高層官員也不清楚其具體位置，只能通過層層信使網絡傳遞消息。報道稱，這種高度封閉的狀態導致伊朗內部決策以及對美回應嚴重延遲，也讓潛在的協議細節遲遲無法敲定。這就是極限拉扯特朗普的耐心。特朗普這邊通過社交媒體辦公，人家什麼消息什麼決定，社交媒體他一點就發出去了，都知道了。而這個穆吉塔巴是靠最原始的這種人肉傳遞這個信息，一個信息傳遞來回要好幾天，所以說伊朗人跟美國人談判，你等着，任何修改得等個好幾天。特朗普也沒招啊。多名知情美國官员透露，近期
或授權與特朗普政府接觸的伊朗官員，在與美方溝通後，很難及時將信息有效傳回伊朗決策體系。當美方提出協議細節後，往往需要等待很長時間才能獲得最高領袖方面的回復，這不是故意拖延時間嗎？一名美國高級官員24日表示，穆吉塔巴已經原則上同意當前美伊協議草案的大致框架。美國總統特朗普也發文稱，預計未來幾天內將會有最終結果。原來是穆吉塔巴簽字慢。報道指出，穆吉塔巴目前採取了極其嚴密的安保措施，甚至連伊朗政府最高層官員都不知道他身在何處，更無法與其直接聯繫。根據美方掌握的情況，穆吉塔巴信息需要通過一整套信使網絡層層轉達，以隱藏其藏身地點。一名美國官員表示，這也是為什麼外界時而聽到最高領袖已同意框架，時而又傳出仍在等待最終協議細節回復的原因，因為相關信息往往已經滯後，回復也存在明顯的延遲。報道稱，穆吉塔巴目前只會以較為概括的方式向下屬下達指示，例如哪些議題可以談，哪些問題屬禁區。CBS 指出，自2月28日在美以聯合突襲中受傷後，穆吉塔巴至今未曾公開露面，目前正以極端安全措施避免重蹈其父。前最高領袖哈梅内伊的覆辙。消息人士形容，目前許多伊朗高層長時間躲藏在高度加固的地下掩體中，幾乎不見天日，除非絕對必要，否則彼此之間也盡量避免直接聯繫。自美以對伊朗展開軍事行動以來，美以方面已多次從德黑蘭內部獲取情報，並成功清除多名伊朗高層人物。一名美國官員甚至形容說，看着伊朗人努力搞清楚該怎麼彼此聯繫，簡直像在看情景喜劇，他們已經被折騰得焦頭爛額。這就是特朗普苦苦在等伊朗方面的回信的原因。這個穿西裝的肯定是告訴特朗普，你得諒解我們那邊的情況特殊，你這邊是當面匯報，一個電話加密電話，馬上就請示匯報，決策快。我們那邊這個信息傳遞到穆吉塔巴那兒要2天，信息返回也要2天。做過商務的人都知道，两個商務把合同談好了，雙方走流程，有的公司就快，对吧？2天就下來了，有的公司走1個月，那你有什麼辦法？就得等。說來說去，咱們判斷還是不變的。特朗普在被伊朗毛拉政權在极度的消耗他的耐心，極限博弈。實際上，特朗普已經陷入了一個怪圈。這個根子還在特朗普對外交抱有不切實際的幻想，他不知道，或者他抱有幻想什麼意思？他以為他簽的協議能比奧巴馬高明，就你簽個什麼樣的協議都沒用，只要毛拉在，只要伊斯蘭革命衛隊在，協議不過是一個掩人耳目的一個東西。我們正義聯盟的大哥都已經說過了，協議是用來撕毀的。所以特朗普如果不趁勢清除毛拉政权這個強硬派，不打壓他們，把他們極大的削弱，伊朗的这些西装派他說話不管用，他沒有權利，答應的再漂亮沒用。所以蓬佩奧說的對，這個特朗普就是在瞎耽誤時間。我堅信這個特朗普如果不進行最後一擊，這個大錘行動，毛拉是不會乖乖的把那400公斤的濃縮鈾交出來，他沒法交。他如果主動把這個濃縮鈾交出來，那毛拉在國內他也幹不下去，盤們會跟他清算。所以現在的情況啊，應該是和談條件已經雙方都很明確了啊，各自不願意讓步，沒法讓，在核問題上，而巴基斯坦和背後這些大哥們的面子也都給足了，特朗普談了嘛，中東各王爺國的面子也給了，你們打電話他也接了，按照意思也談了，那以色列的要求呢也要得到滿足尊重，而史詩狂怒軍事行動已經結束了，60天內結束，已經結束了，到現在也沒打。而新的行動叫大錘行動，隨時開啟，這一旦開啟又是60天。也很多人不要被美國什麼沒有武器了，戰俘不夠了，愛國者不夠了，不要被這些怪不得特朗普生氣，就造這種弱智謠言有什麼用呢？你要這樣，那美國怎麼叫超級大國？那打個伊朗就武器都沒了，那你說你還跟什麼大俄跟東大打，那不開玩笑嗎？
讓你炸，你導彈都不夠。很多人完全不動腦子。作為吃瓜群眾啊，坐穩小板凳，接着看。總之，不到最後一刻，它隨時會變，跌宕起伏，一波三折。好，這期節目我們就聊到這裡，感謝大家收看。如果喜歡我的節目，歡迎訂閱轉發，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評論。謝謝大家。